养了两只性格相仿的鸟是什么体验？他妈从小粘人，随叫随打，主打一个热情。哎呦我的妈！好大只，高冷高傲，脾气暴躁。可以给我摸一下吗？胖胖晚上不睡觉，早晨早起。好大只，作息规律，天黑就找洞钻。奈何他有个不睡觉的好兄弟。于是通话了。起得比鸡早，睡得比狗晚。敷个面膜拯救一下。好了，不逗你了，是我呀。Later。